认为他同第三降临者有些许联系。第三降临者，我们以前只知道神之心是他的遗骨，但没听说过和星之蝎有关的事。你们连遗骨的事都知道了？好吧，既然是你，仔细想想也没什么好奇怪的。总之，天理用第三降临者的遗骨造了7枚神之心，用来巩固其建立的7执政体系。而神之眼正是7执政体系的产物。换言之，神之眼的显现一定程度上也与第三降临者有关。到这里为止，能跟上吗？神之眼的持有者能借助神之眼驱使元素力，星之蝎的持有者也不例外。不同之处在于，星之蝎持有者在操控元素力时，偶尔会展现出某种特殊的，似乎来自提瓦特之外的力量性质。这种力量被认为是神之眼显现时混入了第三降临者遗骨中的杂质所导致，所以称之为星之蝎。我记得说，只要一个人愿望足够强烈，那么他就有可能获得神之眼。那本质上和他类似的星之蝎，是不是也同样？别这么看我，早就说过了，我没什么特别的愿望，讨厌的事倒是有一堆。我也不知道这东西为什么会在我面前显现。不过我的核心在战斗中损毁过于严重，遗产没有启动。也多亏这枚星之蝎的显现，才激活了阿兰留给我的第2次机会。核心重启后，我修复了自己受损的躯干，并将普隆尼亚尚存的部分算式与数密阵列想办法容纳进了现在这副身体。难道说普隆尼亚？很遗憾，但恐怕是无法被修复了。